天亮了，我小刺猬要去上学了。嗯，不对呀，我身上的刺怎么不见了呀？不行，我要赶快去找一找。小刺猬，你快看，我小青蛙捡到了好多刺，你快看看是不是你的。好，我来试一下。嗯，这么大，这个不是我的刺。小刺猬，我小猪也捡到了一些刺，你快看是你的吗？好，我来试一下。嗯，这也不是我的刺。小刺猬，你快看，我小海豚也捡到了一些刺，快看是你的吗？好，我现在来试一下。嗯，这些也不是我的刺。哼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我的刺找不到了，那我怎么去上学呀？小刺猬，别伤心了，我小鸭子也捡到了一些刺，你快看是你的吗？好，我现在来试一下。哎，这些就是我的刺，谢谢你小鸭子，你帮我找到了刺，我现在要把它们全部给安上去。终于安好了，我小刺猬的刺全部找到。